从他的520的讲话，然后到他到这个823的一个讲话，还有在之前在陆军官校的讲话，你会发现，一虽然没有讲新的 wording， 伊也不爱唬人听，但是他把很多的话，把很多的道理，他把它讲得更清楚。所以大家对于赖总统在主权论述上的一个论述，还有主张，给予非常高的一个肯定。那多阿兰秉交五共轨，他在520之后100天的信任度跟满意度将近60%。我要让大家考试一下，您知呀？咱的赖总统在主权的这个论述上、两岸关系上，老百姓对他的一个认同度跟支持度有啊观摩？有丢哎！哎，本名我还有没有输啊？100%。然后有丢哎，上我还是谁？谁？哎，看面，你讲话者？59，错。反正，哎，下面人讲69哎，哦，好，答对了。这位大哥，你叫什么名？陈泰顺。哎，大家是不是给陈大哥一个热烈的掌声，好不好？大家知道赖清德总统得票率几趴哦？40%。40%，但是一酒啉了100天，他在主权论述上的满意度、支持度是70%，所以大家是不是让咱的赖总统掌声一下？我跟大家讲这么多，最主要就是要跟大家报告，别惊，别烦恼，赖总统是一位值得大家信任的领导人。而且他不是像有些人讲说，哇，中年啦，中年，他是中年的我不丢，但是他也是一个最有能力，而且他懂得方法的一位领导人。所以你看说100天以来在立法院里面滥权获权的法案，国民党硬硬要来，他把咱两个比不让对方有任何的借口，100天下来非常的稳健。我想，这就是大家来信任和肯定新的民进党的执政团队。另外，我们破除了这个8年的一个魔咒之后呢，当然我们完成了第一次政党连续3度的一个执政，在创下一个历史啊。所以我们也让大家相信说，也没有什么东西是不可能办得到。不过，咱哩即个立法以来的碰到的困难是这样子。傅昆萁在4月份去中国，等下了全部拢改变。我以前做阿哩做即个内政部长的时阵，原底拢不哩阿叫风，就每一天吼立法院开议都是叫我来。该议程该怎么进行的哈、该怎么讨论都叫我。哎，傅昆萁把10几个立委去带到回来了，哇，全部都断了，也把国民党过去几十年所累积下来的这个他的一些惯例、立法的惯例也全部都破坏掉。不过后加在咱真侪少年党啊，因为都是在台湾民主自由。法治的这样社会氛围里面长大的，虽然他不一定是支持民进党，但是在国会乱象的时候，年轻人是站出来，也因为10万的青鸟站出来，所以民进党才能够有这么大的一个社会的力量的一个支持。我上任之后开始展开全台的反滥权宣讲的活动。我说服台湾人民，怎样讲？你得欢迎发行什么代志啊？为什么那么多人要站出来？好加在人民的觉醒，让国民党
跟民众党在立法院里面不敢再继续胡作非为。那所以在最后立法院会期结束的时候，什么要两兆三兆的那些法案通通都没有过，啊，扩权的法案也没有过，几个要释宪的法案就进到宪法法庭里面去进行这个辩论。那跟大家报告一个最新的讯息哈，宪法法庭啊应该是会在十月中左右啊会对四个释宪案啊会做出这个释宪的一个判决。那咱用一个较正向的这个立场跟态度来看这件事，其实这嘛是咱台湾民主深化的一个过程。因为你这段时间内底，你发现电视台、甲报纸，甚至很多的社群媒体，每一天都在上法律课，每一天都在上宪法课。我唔知吼，大家有看过片段无？应该唔捌看过。读册人吼，就算是念法律系的吼，说实在也不一定懂宪法。但是这几天以来哇，我跟你说连八十岁拍摄安尼呐，小可拍摄，因为在座可能有八十岁，咱的长辈，连八十岁咱的中辈，嘛感觉你研究宪法，所以我说这个就是一个台湾民主深化的一个过程，应该要给他正向的一个肯定，哦，不要因为这个电视上面大家看到很乱，安尼惊掉，连惊，民主的道路很长。民主的道路很长，人美国是200多年，咱民进党在后年2026年才刚要满40岁，所以台湾社会的民主的道路还有很长的路要继续努力。不过，我伫遮上尾啊，要来大家报告，在执政的时代，在执政的时刻，我们党部要做什么工作？人拢讲动啊动啊，动过去，动过去就是要选举。但是我要来台报告，选举是手段，是策略，但不是目的。咱政党的存在的目的，不是为了要选举啦。咱政党存在的目的，是为了要实现咱的理想，是为了要实现咱的目标。选举，选举是取得权力的一个过程，取得权力了是要实现咱的理想。民进党的理想是啥？民进党的理想第一就是顾咱台湾的主权，第二就是将咱台湾建设成一个民主、自由、人权法治的国家。第三，民进党的理想就是希望会当建立一个公平、正义的一个社会。所以大家是不是应该给民进党一个掌声？所以袂使袂记咱的理想的啥，加固选举，这是唔对。所以。你之前的时阵，我们党部要做的就是做一个社会沟通的大平台，因为执政团队很忙，每一天都要面对立法院，还有很多的一个政策的处理。说实在，不一定有那个心，不一定有那个气力去做很好的社会沟通。所以你看，不管是国民党执政还是我们执政的时候，中央执政常常都说不接地气。因为老百姓根本就不知道说你做这么多的好事情，没有感受。这个时候党部就要扮演起这个补位的一个角色。第一，民进党的中央党部不是在北平东路30号8楼9楼10楼的大楼里面，民进党的中央党部是在村里、在街头、在巷尾、在庙口的起点。你干嘛点？你耳朵歪点？基层在哪里？民进党的党部就在哪里。在国内是这样子，在海外也要是这样子。
所以我们要走出去，爱行出去，啊，不是你办公室内底。所以我这民进党的秘书长了，我拿阮的同仁讲，我们要尽量走出去，尽量跟社会接触，了解问题，然后我们才能够面对问题，解决问题。不是讲之前的时阵，完全拢听行政部门的建议，那个不一定是正确的。所以党部要扮演一个社会的大品牌的一个工作。今天来到美新党部，我在这边也要拜托主委、平昭、阿甘兰所有的执行委、所有的党员、省级干部，马爱秉持着这样的精神，我们要走出去，我们要把民进党的价值跟理念扩散出去，让更多我们的台侨，让更多我们的侨胞知道民进党的价值是在哪里。政党的价值才是最重要，政党的价值才是执政发动的一个引擎。所以今天你家要拜托咱所有的干部走出去，走到台美人的社区，让他们知道我们的价值理念，然后让他们认同我们，进而支持台湾，支持民进党，来高碰碰。另外，年轻人很重要。我大多啊，你跟两位国策顾问江虎林，你开讲。以前有另外一位秘书长，叫做邱毅仁，我唔知道大家应该拢熟悉嘛，拢听过。胡立林哦，伊以前讲过一句名言，伊讲老狗玩不出新把戏。所以每一个世代有每一个世代不同的沟通语言。比如讲，咱来珍贵，哦，以前你做组长，就一定爱去人厝来泡茶，对吧？然后要去串门子，欸，但是现在年轻人不一样，谁在跟你串门子？我讲等死就歪看，对吧？啊，拢是用啥？用社群媒体，然后用手机啊啦，对吧？拢用手机啊。所以，我们如果要经营十几岁或者二十几岁的年轻的时候，千千万万不要说用老人的那个角度来架讲哦，你要怎么做？我今麦我就跟阮囝有代沟啊，你知无？阮囝，我儿子哈，今年二十几岁。然后小儿子是高中二年级，但说实在，他使用的工具我们不一定懂，然后年轻人跟年轻人使用的沟通的语言我也不懂，那我怎么去教他说，哎，你要怎么跟你的同学跟你的朋友去让他认同支持民进党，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们只要给他方向跟目标就好，让他去扮演起这个沟通的一个角色。所以核心的年轻的干部非常的重要，这个也是国内各县市党部的重点工作。未来我们也希望在海外党部，美东、美西、美南党部，未来的青年工作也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点。所以我们要用活泼的方式来接触年轻人，但他不一定马上要入党，从喜欢台湾开始，从爱台湾开始，从了解民进党开始，最后认同民进党，然后才加入民进党。所以这个过程需要我们大家一起来努力。最后，要来大家报告，咱拉里拉扎公在谁？今天是咱美新党部庆祝党庆，也是我们的生日，所以祝民进党生日快乐。也再次感谢所有前辈大家的付出跟努力，我们已经走在正确的道路上面。既然走在正确的道路上面，我们就要更坚定，而且更有自信的走下去。我相信，咱心肝内对台湾未来前途的目标跟愿望，我们只要坚持下去，我们就一定可以达到目标。来个跳跳，咱们变种发言，变种派名，
在此代表主席，来感恩谢多谢，罗兰，谢谢。